江丰眠温和地问：“怎么了，阿英？不想进去吗？”魏婴抬头看了他一眼，又迅速低下头去，小声说道：“江叔叔，我怕里面的狗。”江澄看他这样怯懦又恐惧的样子，心里第一次有了酸酸的感觉。他一边觉得男子汉怎么能被一个连膝盖都不到的小狗吓到，太没有出息了，一边又感觉这样的魏婴看起来很让人心疼。内心挣扎了一小下，他终于主动过去拉了魏婴的手，一边走一边对他说：“男子汉大丈夫，有什么好怕的？”说着终于将畏畏缩缩的魏婴拉进了莲花坞。当然最后那几只狗还是没有逃掉被送走的命运。江澄忆起往事，虽然面貌已经完全不同，但是此时魏无羡低头绞手的模样与江澄记忆深处的魏婴几乎重合起来，让他以为时光倒流，又回到了那多年前初次相遇的场景。一样的门，一样的两个人，一样的动作与神情，但是不一样的已经太多了。蓝忘机见江澄迟迟不动不回复，只是神色变幻莫测的死死盯着魏无羡，以为江澄现在还对魏无羡怀恨在心，便向前走了几步，越过魏无羡站在他身前，紧接着颔首道：“江姑娘忌日将近，魏婴真心实意想来祭拜她，还请江宗主应允。”听着蓝忘机清冷的声音，魏无羡先是一愣，而后心中一喜，侧过去迅速亲了蓝忘机的脸颊一下，也不管蓝忘机瞬间红起的耳朵和江澄瞬间铁青的脸，又转身对江澄说：“江澄，这么多年了，我从来没有祭拜过师姐一次，她也没有到我梦里来过。我只希望这次能来，让她看看，让她知道我过得很好，我很想她。江澄，如果你还是不愿意见到我，明日祭拜过后，我立刻离开莲花坞。”望羡拜访莲花坞的拜帖早在日前就送达了，江澄也知此次魏无羡要来祭拜江厌离，所以先前才会算好时间去门口迎接，只是此时心中百感交集，才会愣愣地站在门口。江澄冷笑一声：“在你们眼里，我就是个没气量的人。”转身进了莲花坞内，进了门后定了一下，低声接了一句：“还愣着做甚？进来吧。”望羡二人对视一眼，魏无羡小小捏了把汗，心想：对后江澄什么也没说呢。两人携手随江澄走进莲花坞。莲花坞内还是老样子，仙子和精灵不知跑到哪里去了。魏无羡仍有些紧张，总担心仙子会不会从哪个角落里就突然扑出来，这种不实在的感觉让他落脚都轻飘飘的。莲花坞不像云深不知处，云深不知处建在姑苏深山，远离小镇，平日不受人世喧嚣之染，同时平民百姓的一些习俗也不会被带到云深境内，因此整个云深不知处仿佛人间仙境，不惹尘俗。而莲花坞则紧靠着小镇，再加上此地人多豪放热情，不拘小节，因此莲花坞与普通百姓之间的联系颇为紧密，府中各种节日的布置也与一般人家无二。明日就是江厌离的忌日，莲花坞早已在江澄的吩咐下撤下了过年时挂在檐下的红灯笼，祠堂前也已经堆放了不少祭拜用的纸钱和祭品，看那堆放的高度，就知道江澄有多么重视江厌离的忌日。魏无羡一路看着，渐渐的也忘记了仙子还在这里的事情。莲花坞内的仆人来来往往，一片忙碌景象，却又都安静无声，仿佛都明白这几日江澄的心情，不给他添什么麻烦。每年的这个日子，金陵一人在金陵台祭拜无人陪同，而他相信，若是阿娘真的回来，定然放心不下他，也放心不下舅舅。为了不让阿娘两边左右为难，每年金陵都会回到莲花坞陪江澄一同祭拜。魏无羡突然更加愧疚了，或许他应该早点回来，还可以帮衬江澄一二。正当他想开口问问江澄有没有什么需要帮忙的，突然脑内一道灵光闪过，魏无羡忽地大叫一声，惹得蓝忘机和江澄都驻足疑惑地看着他。魏无羡突然有了一个想法，我以前怎么没想到呢？他激动的一拳砸到自己另一只掌心，冲皱着眉的江澄摆摆手：没事，你接着带路吧，哈哈，没啥事。江澄睨了他一眼没说话，带着他们二人左拐右拐，来到一间屋子门前，也不正眼看他们，哼哼了一句：就这儿。江澄说完转身就离开了，
看样子又是要去忙江燕离忌日之事。魏无羡看着渐渐走远的江澄，蓝忘机开口提醒道：“进屋。”魏无羡挑挑眉，推开了眼前的木门，只一眼就让他仿佛浑身血液凝固，定在原地动弹不得。半晌，魏无羡才磕磕巴巴地说：“这跟我当年住的屋子一模一样，但是上次我们来莲花坞，我看到莲花坞完全翻修了，我心想我的屋子应该也早就没了，但是这里……”魏无羡紧迈两步走进去转了一圈，又退出屋门，抬头看了看整座屋子，摇了摇头，不敢置信道：“这不是我原先的房间，这是照着我以前的房间布置的。”蓝忘机看着他惊奇不已又欢欣雀跃的模样，目光尽是柔和。江宗主有心了。魏无羡笑着摇了摇头：“我以为他是那么的恨我。”蓝忘机道：“你前世身死后，他拿走了陈情，我曾经托兄长去找过他，想用射日之争的战利品换走陈情，但是他拒绝了。”魏无羡睁大了眼，怪不得陈情会在他的手里，现在想起来，他不会再等我夺射回来，去找他拿回陈情吧？哈哈，这么想可有点太不要脸了。蓝忘机微一颔首：“江宗主应当也在等你回来。”蓝忘机有多不喜欢江澄，魏无羡是可以感受到一些的。当然，他也知道蓝忘机的不喜欢更多是因为他上一世的死。此时蓝忘机能帮江澄说话，无非是知道魏无羡心里有多想和这个兄弟和好，多想回到原来的时光。但是魏无羡并不知道他死后江澄做过什么事，只能由蓝忘机来告诉他。魏无羡有些感激地对蓝忘机笑了笑，摸了摸被他刻得乱七八糟的床头，这张床恐怕也是翻修后被抬了过来的。魏无羡眼眶微微有些红，笑骂一声：“这小子，唉。”平静下来，魏无羡掩上门，拉着蓝忘机坐到了桌边，严肃地问道：“韩光俊，我问你，你们家的问灵不是可以对亡灵发出疑问吗？”蓝忘机侧手看他一眼，不知在想些什么，放在腿上的手指微微蜷起。魏无羡太过兴奋，并没有注意到蓝忘机的异样。蓝忘机微一颔首：“是。”那如果师姐的亡灵回到莲花坞的话，你是不是可以用问灵跟他交流？民间习俗提到，人100日后，在忌日这天经由亲人燃香祭拜，会回到亲人身边，听听亲友的絮语。而蓝氏问灵一般用于死后有怨念，徘徊于世之亡魂。蓝忘机与魏无羡对视一瞬，看着他几乎要放出光的眼睛，答道：“可以一试。”啊，韩光君，我爱你！魏无羡激动的大叫，猛地从椅子上蹦起来，扑到蓝忘机身上，搂住他的脖子，唇与唇相贴，揪地亲了一下。蓝忘机面不改色，顺势搂住魏无羡的腰，让他坐在自己腿上，问道：“为何？”魏无羡没听懂，歪着头看着他。蓝忘机接着道：“为何刚刚不告诉江婉英？”魏无羡道：“哦，你说这个啊，说话就要一次说全嘛。你看你总是惜字如金。”说罢，捏了一把蓝忘机白皙的脸颊，正了正神色。因为我想先跟你确定清楚，万一你说不行，那岂不让江城精灵得了希望再失望？顿了顿，魏无羡才又道：“明日告诉他。”一夜过去，便已到了江燕离的忌日。魏无羡难得起了个大早，不到卯时便爬了起来，用自己白色发绳束了个不太高的马尾，随意将衣服往身上一套，想了想，又仔仔细细地整了整边角，尽量让自己整个人显得精神一些。魏无羡一醒，蓝忘机自然也醒了，一丝不苟地整好了自己的着装，甚至比魏无羡还仔细好几分。魏无羡奇道：“蓝湛，你这头发都来来去去梳了好几次了，怎么还要重来？”蓝忘机微微低了头，似乎有些不好意思，淡声道：“今日你师姐的魂魄或许会回来。”我知道呀，那跟你的头发有什么关？说到一半，魏无羡突然又明白过来，倒在床上一阵大笑：“哈哈哈哈哈！蓝湛，你怎么这么多小心思啊？”待到二人出了门，已是卯时。江澄正站在祠堂门口，同一个下人说话。可能因为今天这个日子，他的眉头紧紧皱着，眼睛下面的青色比昨日更重。或许是这几日操心江燕离的忌日，也或许是昨晚辗转难眠。江澄说完话，转过身来，
一眼看见手牵手的魏无羡与蓝忘机，似乎是终于习惯了，也可能是没有闲心去在意这个。江澄脸上并没有什么明显的变化，